我曾在神农架拍到过这只漂亮的鸟儿，头戴白礼帽，身着黑白相间的燕尾服。当时我不知道它是什么鸟儿。这一次，我来到了香格里拉滇金丝猴国家公园，在那里，我再一次见到了它。它喜欢在水边嬉戏，能在湿滑的石头上敏捷又轻盈地跳跃。飞起来的样子特别美丽，在优雅、气势与活力的表现上，没有颜色能与黑白相间匹敌。有人把它误认成喜鹊，让我们来和真正的喜鹊对比一下吧。除了外形不一样，它的歌声比喜鹊动听多了。